第15天，我的心渴想你。詩篇63篇1至8節。神啊，你是我的神，我要切切尋求你。在乾旱、疲乏、無水之地，我的心、我的身都渴想你，切慕你。因此，我在聖所中瞻仰你，為要見你的能力和榮耀。因你的慈愛比生命更好，我的嘴唇要頌讚你，我要一生稱頌你，我要奉你的名舉手禱告。我的心滿足，就像飽享了骨髓肥油。我要用歡樂的嘴唇讚美你，我在床上紀念你，我整夜默想你，因為你幫助了我。我要在你翅膀的蔭下歡呼，我心緊緊追隨你，你的右手扶持我。天父，你係我哋嘅神，我哋嘅心切慕你，求你醫治我哋煩亂嘅愛，使我哋心中嘅不安，直到你裏面得到安息。因為你嘅慈愛比生命更好，願你以你嘅同在滿足我哋，用你嘅右手扶持我哋，幫助我哋喺生命中嘅旅程緊緊咁跟隨你。阿門。